你是否有过突然胸痛到不敢呼吸，咳嗽时疼得直不起腰的经历？别以为只是小感冒或岔气，这可能是胸膜炎发出的紧急警报。根据中华医学会呼吸病学分会的数据，中国每年胸膜炎就诊病例超过50万例，其中近30%患者因初期忽视症状导致病情加重，甚至引发胸腔积液、呼吸衰竭等严重并发症。胸膜炎作为一种常见却极易被误诊的疾病，其症状表现复杂多样。今天就带大家全面解析胸膜炎的典型症状与隐藏表现，让你快速识别危险信号，避免延误治疗时机。胸膜炎是指胸膜发生的炎症反应，胸膜是覆盖在肺部表面和胸腔内壁的薄膜，分为脏层胸膜和壁层胸膜，两层之间存在少量浆液，起到润滑呼吸的作用。当细菌、病毒、结核分支杆菌等病原体感染，或因自身免疫性疾病、外伤、肿瘤等因素刺激时，胸膜会出现充血、水肿、渗出等炎症改变，进而引发一系列特征性症状，其中胸痛是胸膜炎最核心、最具辨识度的症状。这种胸痛通常表现为尖锐的刺痛或刀割样疼痛，疼痛部位多与炎症发生的胸膜位置相关，常见于胸部侧面、腋下或后背，疼痛程度会随着呼吸、咳嗽、打喷嚏或身体转动而明显加剧，严重时甚至会影响正常的睡眠和日常活动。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疼痛？因为炎症会导致胸膜表面变得粗糙，当呼吸时两层胸膜相互摩擦，就会引发剧烈疼痛，就像2块干燥的砂纸在反复摩擦一样。这种疼痛具有明显的呼吸相关性，也是区分胸膜炎与其他胸痛疾病的关键特征之一。除了典型胸痛，咳嗽也是胸膜炎的常见症状之一，多为刺激性干咳，也就是咳嗽时没有痰液或仅有少量白色泡沫状痰液。这是因为炎症刺激气道黏膜，引发反射性咳嗽，而这种咳嗽又会进一步牵拉胸膜，加重胸痛症状，形成咳嗽到胸痛到更剧烈咳嗽的恶性循环。部分患者还会出现胸闷、气短、呼吸困难等表现，这是由于炎症导致胸膜渗出增加，形成胸腔积液，压迫肺部组织，使肺部无法正常扩张，从而影响气体交换功能。当胸腔积液量较少时，呼吸困难可能不明显，仅在活动后出现。当积液量较多时，即使在静息状态下也会感到胸闷、喘息，甚至出现端坐呼吸、口唇发干等严重缺氧表现。根据中华结核和呼吸杂志发布的临床数据，约60%胸膜炎患者会在发病初期出现不同程度的发热，发热类型因病因不同而有所差异。细菌感染引起的胸膜炎多为高热，体温可达到39摄氏度以上，伴有寒战。病毒感染或结核分支杆菌感染引起的胸膜炎则可能表现为低热，体温在37摄氏度至38摄氏度之间，持续时间较长，部分患者还会出现夜间盗汗、乏力、体重下降等全身症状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胸膜炎的症状表现存在个体差异，部分患者的症状并不典型，容易被忽视或误诊。例如，老年患者或体质虚弱者可能仅表现为轻微胸痛或无明显胸痛，而以呼吸困难、意识模糊为主要表现。部分结核性胸膜炎患者的发热症状可能不明显，反而以盗汗、乏力、食欲不振等全身症状为首发表现。还有些患者的胸痛部位不固定，可能放射至肩部、腹部，被误认为是肩周炎、胆囊炎、心绞痛等其他疾病。此外，胸膜炎的症状还可能与病因相关，比如化脓性胸膜炎患者可能会出现咳脓痰、胸痛剧烈且伴有高热不退的表现。风湿免疫性疾病引发的胸膜炎可能同时伴随关节疼痛、皮疹等全身症状。肿瘤性胸膜炎患者则可能出现持续性胸痛、体重快速下降、卡血等症状。除了上述主要症状，胸膜炎患者还可能出现一些伴随症状，如恶心、呕吐、腹胀等消化系统症状。这是由于疼痛放射至腹部或胸腔积液压迫胃肠道所致。部分患者会出现肌肉酸痛、头痛、头晕等全身不适，这与发热炎症反应导致的全身代谢紊乱有关。值得警惕的是，当胸膜炎病情进展较快，出现大量胸腔积液、脓胸、气胸等并发症时，会出现呼吸困难急剧加重、烦躁不安、血压下降等危急症状，此时必须立即就医，否则可能危及生命。为了帮助大家更准确地识别胸膜炎，这里为大家梳理一下胸膜炎的症状特点。胸痛具有明显的呼吸相关性，咳嗽、深呼吸时加重，多伴有刺激性干咳，可能出现发热、盗汗、乏力等全身症状，严重时会出现胸闷、气短、呼吸困难。
如果出现上述一种或多种症状，尤其是胸痛持续不缓解时，应及时到医院呼吸内科就诊。通过胸部影像学检查、血常规、胸腔积液检查、胸膜活检等相关检查明确诊断。需要强调的是，胸膜炎的治疗关键在于明确病因，针对病因进行抗感染、抗结核、抗炎等治疗，同时辅以胸腔穿刺抽液、对症支持治疗等。多数患者经过规范治疗后可以痊愈，但若延误治疗，可能会导致胸膜增厚、粘连、慢性胸腔积液等后遗症，影响肺功能和生活质量。在临床诊断中，医生会结合患者的症状、体征和检查结果进行综合判断。需要与胸膜炎鉴别的疾病包括肺炎、肺结核、心绞痛、心肌梗死、带状疱疹、肋软骨炎等。例如，肺炎患者的咳嗽多半有咳痰、高热，胸部影像学检查可见肺部炎症浸润影。心绞痛患者的胸痛多为压榨样疼痛，休息或含服硝酸酯类药物后可缓解，常与劳累、情绪激动相关。带状疱疹患者在出诊前可能出现胸痛，但皮疹出现后即可明确诊断。因此，出现胸痛等症状时，切勿自行判断用药，应及时就医，避免因误诊误治导致病情加重。此外，不同人群的胸膜炎症状也可能存在差异。儿童胸膜炎患者多以高热、咳嗽、呼吸困难为主要表现，胸痛症状可能不明显，容易被误诊为肺炎。孕妇由于子宫增大压迫胸腔，可能会加重胸闷、呼吸困难的症状，需特别注意鉴别。老年人反应迟钝，症状不典型，可能仅表现为精神萎靡、食欲减退，需家人密切观察，及时发现异常。关于胸膜炎的预后，根据临床呼吸病学的数据，早期规范治疗的胸膜炎患者治愈率可达80%以上，而延误治疗超过2周的患者，治愈率会下降至50%左右，且出现后遗症的风险明显增加。因此，及时识别症状，尽早就医是改善预后的关键。同时，日常生活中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如规律作息、均衡饮食、适当锻炼，增强体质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对于降低胸膜炎的发病风险也有重要意义。最后需要提醒的是，本影片所介绍的胸膜炎症状与表现仅为科普参考，不作为专业治疗的根据。若出现相关症状，应及时咨询专业的医生，进行规范的检查和治疗，切勿自行判断用药或拖延病情。健康无小事，早发现、早诊断、早治疗是守护健康的重要原则。希望通过本影片的介绍，能帮助大家更好地了解胸膜炎的相关知识，提高对疾病的警惕性，远离疾病困扰。